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金色是什么？闪光火鸡糖。看看红色是什么？炫彩刀糖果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爆浆软糖。看看紫色是什么？眼珠棒棒糖。看看蓝色是什么？双色奶酪棒。今天我们来转到哪个吃哪个，开始喽！是一个奇趣蛋，把它拿下来。公主贴画。好一个小戒指，绿色的小星星。我们再转一次，小汽车奇趣蛋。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手机糖，把它拿下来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。先来吃眼珠糖，奇趣蛋，小贴画，好一个糖果。小戒指，骰子糖，小黄鸭爆浆软糖，小铲子糖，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红色是什么？手机糖果。
看看绿色是什么？眼珠糖。看看蓝色是什么？棒棒糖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奥特曼棒棒糖。猜猜紫色是什么？麦克风糖果。